都是我的，没良心的贱东西，白眼狼，势利眼的老皮蛋，黑蚂蟥！你，告诉你，眼下宋大人就在楼上呢。哼，你的身契在我手里，今日你嫁也得嫁，不嫁也得嫁。身契是我亲娘画的呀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把身契还给我，我要赎身。你以为逃离这个地方，外面就能有日子好过了啊？你是压根不知道外面日子的苦，你知道吗？嫁给宋大人做妾，那是你上辈子修来的福气呀！你别教训我了，你自个儿想在江宁做个红牌歌女，结果唱歌不行，反倒成为黑心的妈妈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事儿别想往我头上赖，别说是做妾，就算是做少奶奶，我也不稀罕。我做的奶奶还差不多。你被猪油蒙了心了，你啊！你好的不学，学那个聂云竹哦，你是要跟他一起去抛头露面卖那个破皮蛋吗？你有没有点廉耻心呢？啊！你杨妈妈卖人都不嫌丢人，我卖皮蛋怎么了？我光明正大，今天想让我低这个头，除非我死。好，你要死，你就一个人死，你千万不要连累我们全医馆上下所有的人。好。死就死！姐儿，你疯了！等一下，你别过来！姐儿，你别跳啊！姐儿，妈妈，你养了我15年，我不会让你白养的。这15年来，我赚的所有钱，全输给你。姐儿，我只想用这些钱买我一个自由身。姐儿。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